位同学，大家好，欢迎大家回到机械设计、结构与电脑辅助设计这个课程。那我们今天的单元还是继续设计几何模型的建构。然后我们先前谈了这个线架构的表示法跟边界表示法，然后现在这个单元我们要继续去讨论更为主流的实体模型的表示方法，就是建构实体几何跟扫除表示法。那建构实体几何呢？它的英文是 Constructive Solid Geometry， 所以我们常常就把它简单叫做 CSG。所以如果大家还记得前一个单元讲的边界表示法叫做 BREP， 那建构实体几何叫做 CSG。所以我们比较专业的时候，专业的讨论的时候，就会跟大家说，我这个是一个 CSG 的实体表达的方法。那各位同学就应该知道，我们在谈的是建构实体几何。那建构实体几何是怎么样的一个做法呢？大家如果记得我们前面讲到边界表示法，我们一个简单的，比如说一个简单的六面体，我们都要从它的点、从它的线、从它的面，然后再把这些面组成一个实体，这样非常的冗长的一个过程。所以对设计者来讲，对使用者来讲是一个比较麻烦的一个程序。所以在建构实体几何，在 CSG 里头呢，我们就把常常用到的这些几何形状已经建立好，叫做基本几何实体，英文叫做 primitive， 在软体里头已经把这些基本几何实体储存在那个里头，所以设计者就不用从头开始去定义，就只要把这些基本几何实体这些 primitive 从电脑里头叫出来就好了。把它叫出来之后，给它我们特定的尺寸，接着用布林运算。布林运算就是大家小时候数学就学过的交集、连集、差集，然后把这些基本几何实体组合在一起，成为我们所要的这个实体模型。那我们的基本几何实体包括哪些呢？哪些是我们常常用的基本几何实体呢？当然，第一个就是block， 就是我们的六面体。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图中的这个 block 里头啊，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 block 从电脑辅助设计软体就直接把它叫出来。然后当然每一个元件，我们在设计我们的元件的时候，它可能有不同的长宽高，所以设计者只要定义它的长宽高，然后它的位置，然后我们这个 block 这个六面体呢就可以被定义好。那六面体之外，另外常用的基本几何实体，事实上一共有6个啊。那第一个是 block， 那第二个就是 cylinder 圆柱体。那圆柱体也是一样，直接叫出来之后，我们定义圆柱体的它的圆心的位置，然后定义它的尺寸。它的尺寸有2个重要的尺寸，一个是它的半径，圆柱体的圆的半径，另外一个是圆柱体圆柱体的长度。那定义好了之后，这个 cylinder 就存在了。那第3个基本几何实体是cone，也就是圆锥体。那跟刚刚圆柱体很像，那定义它的位置，定义它的半径，定义它的长度，我们就会得到这样子一个圆锥体，得到这样子一个cone。那第4个呢，就是球体。那球体当然就只要定义它的球半径跟球心的位置就可以。那第4个呢是比较特殊的，它是一个器形块，一个 wedge， 也就是刚刚的那个六面体啊，方形的六面体，把它切成一半，然后得到这样子这个 wedge 器形块这样子一个基本几何实体。那在下面最后一个呢，那这个基本几何实体，我们从这个图上也许不容易想象它到底是什么，可是它其实是一个甜甜圈，是一个 donut， 是一个甜甜圈。它的英文名字叫 torus， 那它是一个圈圈圈，然后我们要定义它的内径，定义它的外径，然后定义它圆心的位置。所以Constructive Solid Geometry CSG 建构几何模型的方式，就是把这些基本几何实体从电脑辅助设计软体里头把它叫出来，给它基本的尺寸、基本的位置，然后接下来我们叫出来之后，就要做一些布林运算来把它们结合在一起。那最基本的布林运算就在这个图上可以看到，比如说我们有一个基本几何实体 A 是一个六面体，另外一个基本几何实体 B 呢是一个圆柱体，所以我们就可以用交集、连集、差集的方式来组合成新的实体模型。比如说，如果我们把这个六面体跟这个圆柱体连集起来的话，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新的几何实体，或者是说我们把它差集，把2个互相减掉的话，我们又可以得到另外一种新的几何实体。所以就用这样子的方式，做交集、连集、差集，来得到我们所要的几何实体。那但是通常我们在机械设计里头要做的这些元件，要设计的这些元件，它几个形状常常远比这个复杂。那比如说我们这边有一个例子
如果我们要设计一个这么复杂的几何元件，用 CSG 的这个方式来去建构的话，那我们就必须要有一个有结构性的、比较有规则、有结构性的方式来建构这件事情。那这个比较有规则、有结构性的方式呢，通常我们把它叫做一个 CSG tree， 也就是 CSG 的树状图。什么叫做 CSG 的树状图呢？我们看到这个元件里头那这个元件里头，事实上它包含了非常非常多不同的基本几何实体，所以我们在 CSG 树状图里头，我们可以看到 CSG 树状图呢，这个就是一个完整的树状图，看起来还蛮大的那 CSG 的树状图，它的所有的叶子，也就是它的最边缘的部分，所有的叶子呢都是基本几何实体。比如说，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树状图里头，所有的叶子都是六面体，或是圆柱体，或是器形块、圆锥体等等。那然后它的树枝，也就是说叶子跟叶子交汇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叶子跟叶子交汇的地方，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布林运算、交集、连集、差集。所以在这个树状图里头，比如说在这里头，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怎么样把这个基本几何实体，然后经过交集、连集、差集，产生了一个新的几何实体之后，再跟一个其他的几何实体再做交集、连集、差集，再产生新的基本几何实体。所以这样不断的这样子运算的结果，最后到这个树的最上端，我们就应该会得到我们这个非常非常复杂的这个元件，像是刚刚看到的，我们这个非常复杂的元件就可以用这样子的一个树状图来做一个表达。当然，这个 CSG 的树状图它其实还可以有别的意义。那事实上，我们在比较早期的时候 ，CSG 的树状图常常用来表达这个元件它是怎么样被生产、制造、切削出来的。例如说像这样一个非常简单的元件然后我们可以有2种 CSG 的树状图来表达。比如说第一个 CSG 的树状图呢，我们是先拿了一个这个六面体，然后减掉一个圆柱。那这件事情，六面体减掉一个圆柱呢，事实上就是我们这一个元件里头的它的底板。那我们可以想象它是，我们先要拿一块六面体的，比如说六面体的一个铁块，然后用钻的方式把这个圆柱给钻掉。所以在几何的表达就是一个六面体减掉这个圆柱。那旁边侧面的这个直立的这个六面体怎么办呢？所以我们再用连集的方式，再拿出另外一个六面体，用连集的方式把它加起来。那在制造的程序上，这个方式可能就是我们再准备一块铁块，然后用焊接的方式把它跟原来的这个底板把它焊接起来。所以这个 CSG 的树状图呢，就表达了一种制造的方式。我们先准备一个铁块，用钻的方式把这个洞给钻出来，再准备另外一块铁块，用焊接的方式把它焊接起来。然后我们有第2种 CSG tree、CSG 树状图的表达方式，就在这里。那第2种是 CSG 树状图的表达方式，它有点不一样。它是先拿了一个超级大的铁块，拿了一个好大的铁块，然后减掉这个另外一个中间的这个铁块。如果我们从制造程序的这个想法来看的话，就是我们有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原料，然后我们用铣床，大家在工厂实习可能用过铣床用铣床慢慢的把这一块给切掉，所以一个大的金属的材料，切削掉中间这一块小的金属材料，然后接下来我们再钻那个孔。所以接下来在这 CSG 树状图里头，我们可以看到就把这一个圆孔再把它钻掉。那所以2个 CSG 的树状图都表达了同样一个元件，但是它们代表制造程序可能也因此有所不同。那这也是我们在 CSG 树状图里头可以表达的另外的新的资讯。那当然CSG 有一个很大的困难就是大家看到 CSG 的基本几何实体都是一些平面圆柱球形可是我们在这一章比较早的时候跟大家谈到，如果我们要做一些比较复杂的形状，做一些曲面的形状，那这个 CSG 的基本几何实体事实上是没有包含的。所以在电脑辅助设计软体里头有另外一个现在可能更受大家欢迎、更为实用的表达的方式就是所谓的扫除 sweep， 英文叫做 sweep 就是扫地的扫的意思。那这个 sweep 是什么意思呢？如果大家有用过这个电脑辅助设计软体的话，一定知道像这样子的程序比如说我要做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元件，
像这样子的一个阶梯状的元件，那我们通常做法可能是先去定义一个平面，定义它的形状，然后指出它的扫出的方向跟我要扫出多长，然后我们就做一个移动扫出，然后我们就得到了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元件。除了移动扫出之外，另外一种扫出的方式是转动扫出。同样的，我们如果是定义同样的一个平面，但是这个时候我们不是移动，不是直线的扫出，而是让它转一个360度，我们就会得到另外一个不同的元件。那这两个元件呢，在建构上用扫出的方式啊，可能大家会觉得可能又远远比刚刚的 CSG 的方式更为方便、更为容易啊。我们不要做很多的交集、连集、插集啊，等等等。那这个移动扫出呢，跟转动扫出呢，我们都叫做线性的扫出 （linear sweep），因为它的移动跟转动，它事实上都是一个有规则的。所以我们常常说，像这样子的扫出的方式，可以很简单的建构出二维半。所谓二维半，意思就是说他们的定义的平面都是一个标准的二维的平面，但是它们是一个3D 的三维的物件，那它是做一个扫出的动作，所以它是一个二维半的实体。如果我们要做一些比较更复杂的，像先前提到的曲线、曲面这样子的东西的话，我们可以做非线性的扫出。所谓非线性的扫出，意思就是说，我们扫出的方向不见得需要是一条直线，我们可以定义一个曲线，然后让这个平面沿着这个曲线做扫出，我们就可以得到更复杂的几何形状。那这些更复杂的几何形状，我们还是可以利用跟刚刚 CSG 一样交集、连集、插集的方式，再进一步的组合，然后做出我们想要做的这个几何实体。那这个叫做一个混合的扫出。所以在这个单元里头，我们可以看到从最早的线架构、边界表示法 CSG 到这里我们谈到扫出的表示法。那事实上现在在大部分的几何在大部分的 CAD 软体、电脑辅助设计的软体里头，他们要建构几何模型最主要的方式，其实已经是现在的扫出实体的方式，再搭配 CSG 的交集、连集、插集来组合成为大家所需要的电脑辅助设计的模型。